大金榜四太子，昌平王完颜宗弼，皇号无儿之。奉了老王之命，带领3川路国人马，夺取宋氏天下。今乃黄道吉日，正好发兵，得巴托龙，兵发中原。
为元真应告，安亲人此臣应好，要把那犯人他扫养在心，可笑牛高与我斗口争功，元帅命案为第一路先锋，是俺先行领队扎至营寨，担任督骑，吃得引来探看知县镇金瓶动情。才知大营天将我冒大雪，好不骄躁人言。俺要学关云长，力保皇嫂，奏胆气万苦民表，贪护血火中起
前道为何不进？来到双阳寨头，人马列开！啊！薛礼华东，薛礼华南，在！命你二人带领本部人马前行40里，安营扎寨。啊！巴图鲁就在此地安营。呀！听好音，神高他英雄气满天雄，看到威风，杜之雷公勋民表，拼枪他来。
牵动人和马，早送定邦家。杨三星闯营，巴托喽，大爷马上！
强势双雪，这番怒虎群凶烈，恰好是九里山相遇并对，又好是将半朝人喜运。
伺候。